而且这边加疗赶过来了，灯笼在路上也会被夹住。哇，这灯笼被打断之后，后面小幻，但是乐意这边的话有治疗的，交一个治疗，后面交一个闪现，后续小兵拿下了一血。 哦，艾莫有 A 出那一下，然后再让小兵完成收头。哇，这太帅了吧！等一下，很有机会，但芬芳这边赶过来了，黄子两边都有惩戒，看到了，黄子两边都有惩戒，都想抢，看一下，直接直接兵长长长被先击杀掉了，那峡谷先锋也被塞拉斯拿到了。后续的哇，这波团战塞拉斯这个先手太果断了，ETG这波是要爆炸的。 那钩子也被躲掉，因为巨诺早就有心理准备，就说哎，凯南这一波进场是被推掉的，被推掉之后，后面死高尔进场想继续秒人，但会是伤害到风里面一个大招推掉了。然后接下来阿卡丽冲这一刀后排交了一个闪现以后，成功的把风里面的头给斩了下来。加利奥这个大招虽然能够击飞阿卡丽，但是不济事啊。这盘瑞的一个进场直插飞舞心脏。 下面是一个红色方的针眼呢，表示黄子 EQ 直接要空后排框住了双 C， 卡莎身中的大招做一个外延，黄子身上挂一个瓦尔基里辅助，飞机直接单圈后排，烧死了维恩。这个瓦尔基里辅助他好像一个兰博在世，我的天，楚人一句可怜焦土。 他准备用一技能，黄子先框住两个，框住了嘎啦，再 EQ 敲进了嘎啦，小虎后排，但是小虎这个大招没能给自己开出来，自己率先被秒了。三开车直接看到了汤姆卡拉姆开了个半盾，但是自己已经挡不住伤害。这边后排还在开了起来，黄子又是 EQ 三，两个人维恩沐浴着天使的大招，先是秒掉了嘎啦，但是后面自己还是被小鹏找到，维恩 EQ 只能往后拉，但是自己队友已经接连倒在了地上。四太只能回泉水去补给，又来一半血，一丝血还在不停被碾，一丝血成就了吹气飞机的一波吹破 kill， 四太泉水上不停去狂，AOE已经拉满了，但是这个嘲讽没有吃到，没有吃到什么，他还在不停输出，但是没有办法夸抓 Q 的飞机。